在80后90后心目中，对香港 TVB 电视剧都有很深的感情。不过随着 TVB 没落，众多 TVB 演员处境并不好，失去工作的他们晚景也十分凄凉。一、卢少平。卢少平是 TVB 的资深老戏骨，他被观众称为 TVB 的妈妈专业户。最让人印象深刻的一个角色，应该就是《九品芝麻官》中的包龙星母亲了。2005年，卢少平还在 TVB 的台庆晚会上击败了汪明荃，获得了 TVB 的终身成就奖。可是尽管卢少平的事业顺风顺水，可是他的生活却十分凄凉。喜欢看港剧的网友一定对卢少平有印象，他在影视圈摸爬滚打了50多年，演过的角色可能自己都记不清了。可是这样一位演技精湛、和蔼可亲的演员，晚年却没有过上幸福的生活。卢少平有两个孩子，可是自1991年丈夫去世，他就一直是一个人生活，孩子们很少回来探望他，甚至有时候电话都不打几个，让卢少平颇为伤心。老人年龄大了，总会有磕磕绊绊的时候。2015年，卢少平在家中不小心发生意外，没有能力自救，直到当天的晚上才有人发现不对劲，那人打电话将他送进了医院。即使是这样，他的两个孩子还是没有回来探望他，他在病床前翘首以待，等来的却是越来越多的失望。明明生养了两个孩子，却和没有孩子的待遇一样，卢少平的经历让人同情不已。2019年，卢少平在医院去世，不知道他的孩子会不会后悔平时没有多陪陪他。二、车保罗。车保罗的名字大家可能不熟悉，但看到他的脸，大家就知道他是谁了。车保罗曾参演过许多的电视剧，在里面做配角，比如《鹿鼎记》《倚天屠龙记》等。车保罗原来是一名保安，后来因为外形奇特被招揽入行，成为一名特型演员。你以为进入娱乐圈就一步登天了？不是这样的，车保罗的演艺生涯并不顺畅。众所周知，在 TVB 演员们是拿年薪的，而车保罗并不是很出名的演员，虽然经常演配角，但工资难以支撑生活。2003年，他因为不满 TVB 的续约条件是年薪2000港元，愤而解约，但失去工作的车保罗生活更加窘迫，一度要靠领救助金过活。更令他绝望的是，母亲也在那段时间离开，而车保罗连安葬的钱都没有，只能向外界求助筹款，令人唏嘘不已。如今的车保罗已经回归了普通人的生活，成为了一名菜市场管理人员，早起、维持秩序、处理垃圾，这些成了车保罗的日常。三、刘家辉。刘家辉从小就学习武术，师从林世荣，是功夫巨侠黄飞鸿的徒孙。刘家辉因为有着出色的武术功底，在香港功夫片中有着一席之地。刘家辉遇到了第一任妻子之后，很快就步入了婚姻殿堂，但两人最终选择了离婚。离婚之后，前妻与女儿离开了刘家辉，去往美国生活，此后与刘家辉再无联系。1991年，刘家辉遇到了第二任妻子马飞凤。马飞凤在婚后还为刘家辉生下了一儿一女。2009年，刘家辉将儿子送往新加坡留学，同年与妻子签署了离婚协议。2011年8月，据媒体报道，刘家辉因为脑中风住院，后遗症导致了刘家辉半身不遂，此后只能与轮椅相伴。在刘家辉生病后，他的妻子不仅不照顾刘家辉，还让儿子向刘家辉索要7000元的生活费。在生理和心理的双重压力下，刘家辉终于不堪重负，在很短的时间就暴瘦到了皮包骨的状态。万般无奈下，他只能选择到养老院度过之后的日子，他的身边没有一个亲人愿意照顾他。据悉，他在养老院待了11年，他的家人基本不出现在养老院，也从不关心他、照料他，只有养老院的护工细心照料他，生活凄凉而平淡。四、郑则仕。曾经凭借《肥猫》这一角色爆火的郑则仕，当时可以说风光无限，但由于郑则仕投资失败，还欠下高额负债，为了还清债务，所以他只能日以继夜的工作。经过郑则仕的努力，终于还清了负债，但郑则仕的身体也吃不消了，
近些年经常被传出健康状况不佳的消息。爆出的照片中可以看到，他标志性的胖胖身体消瘦不少，而且头发花白不已，可以说状态看起来十分不好。还有媒体爆出郑泽仕妻子的身体也不好，身患重病，每个月的医疗费很高昂，所以已经到了退休年纪的郑泽仕也不敢退休，还是奔波在剧组之间。五、罗君佐。罗君佐是 TVB 黄金配角，饰演了很多内地观众熟知的小角色。罗君佐和香港女星梅艳芳是至交好友。罗君佐家庭的经济条件一直不算好，母亲得了重病以后，罗君佐花光了所有积蓄，之后哥哥又因为车祸去世，后来罗君佐妈妈去世的时候连丧礼都没钱办。而远在日本的梅艳芳寄来了一张空白支票，但罗君佐只填了3700元。后来梅艳芳去世后，罗君佐坚持每年都给梅艳芳扫墓，但很快罗君佐被查出患有尿毒症，先后经历了多次截肢，2010年罗君佐病重去世。六、程奎安。程奎安的长相非常独特，是天生的反派演员。在周润发处于低谷的那段时间，很多导演都不敢找他拍戏，正是有了程奎安的配合，周润发才有机会翻红。对于主演的人选，香港的大头也可能要挑来挑去，难以定夺，但是大反派的角色从来不需要犹豫，直接定下程奎安，这使得他成为了香港娱乐圈的香饽饽。他能吃苦，演技又好，红得理所当然，很多人都以为他私下是一个不好惹的角色，但其实他却是大家的保护伞。他成名之后帮助了无数人，但他患病离世后，家人却闹作一团。程奎安在年轻的时候娶了自己的第一个老婆，在他因为犯事入狱期间，妻子一个人把孩子拉扯长大。谁也不曾想到，就是这样的情比金坚，还是没能逃过只闻新人笑，不见旧人哭的命运。他和很多人一样娶了二房太太。在程奎安演武打戏的这些年，两房太太相约逛街，以礼相待，成为了一段佳话。程奎安也非常欣慰他们可以相处融洽，两个人平时也会以姐妹相称。后来程奎安患病离世，大房太太和大儿子一改往日的笑脸相迎，直接出面抢夺了所有的财产，这样一步棋走得让二房猝不及防，并且双方当时还摆出了一副老死不相往来的架势。程奎安患病时，陪在病房的朋友都为他感到难过，因为他在弥留之际竟然没有亲人在身边，实在令人惋惜。七、蓝洁瑛。刚出道的那几年，蓝洁瑛的事业发展得非常顺利，在 TVB 高层的力捧下，蓝洁瑛很快就在港圈闯出了名头，还被媒体誉为亮绝五台山。跟周星驰合作的《大话西游》让蓝洁瑛的人气再度暴涨，成为了当时的一线小花。然而就在她的事业如日中天时，几段失败的感情却让她跌落神坛。蓝洁瑛一共交往过3任男友，但每段感情都没有好结果。经历了这3段失败的感情后，蓝洁瑛的心态遭受了巨大的打击，甚至引发了精神疾病。从那以后，蓝洁瑛就一直疯癫，还曾多次想要结束自己的生命。眼看蓝洁瑛变成这样，她的家人也渐渐离她而去。之后的几年里，蓝洁瑛的容貌迅速苍老，头发也变成了白花花的一片，再也没有了曾经的灵动和可爱。由于没了工作，蓝洁瑛只能靠救济金生存，可是她的精神状态却十分堪忧，根本无法跟人正常交流。2005年，蓝洁瑛患上了子宫肌瘤，治疗需要一大笔钱，但因为多年未拍戏，蓝洁瑛没有任何收入，一度需要靠捡垃圾为生，所以她申请了香港政府的援助。最可悲的是2018年蓝洁瑛去世时根本没人知道，因为她身无分文，也没家人管她，最后的后事还是古天乐出钱操办的。这些老牌港星的晚年也是让人一言难尽，或许一切冥冥中就已经注定了。他们的经历也提醒我们要珍惜身边人，保重身体，最后给自己留下一份保障。